王老师帮你打一个，要不要？有。大家要点。好漂亮！这样啊。我们荧光夜跑的活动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可以看得出来啊，同学都很兴奋、很激动。这是学校专门为高三学生组织的一个用来解压的活动。风车在四季轮回的歌里，它甜甜的流转。风花雪月的诗句里，我在绵绵的成长。你也是第一次吗？流水它带走光阴。开心吗？今天晚上？开心。加油！还90分。说一个高考愿望。高考吗？希望能上600分吧。加油，你行的。祝。我希望我10天之后的综测能过，然后高考考一个理想一点分数。好，加油。然后物理要上80分。不止80。对85以上。80。加油，加油。张老师。哎，陈岩。3、2、1，快点，谁喊一下3、2、1。散场了，散场了。这一次又怎样？太臭美了，你们，全都是臭美的。哇，棒！祝大家该考大捷，金榜题名。